这是什么呢？脚料。哦，师傅的脚料都来了。哦，这脚料做什么呢？可能是要开始钉这个上面的，浴室上面的空间。哦，浴室上面空间它这软管已经来配好了，就通风排气管通上去了。那这样这一间就可以开始做天花板了。好，那天花板的材料就来了。这是这个嘎嘎板材，三夹板的板材，脚料。有师傅就要进场了。OK。好，师傅跟大家介绍。好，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下这个师傅做这个浴室的天花板是怎么做的呢？好，我们这个请这个主任来跟我们讲。师傅很忙所以师傅是先钉嘎嘎然后这个嘎嘎钉完以后钉塑胶板。我可以问一下我们的脚台，我看他写这个是他写专利它是插在哪里？它是防水的。防水，对，它是防水脚材。我想说都是那个集合板做的。对，它这有上药水。对，它有防水的。以你们经验，它已经是单个村干了。对啊。你们像这种天花板，你们正常做那个间距你怎么算？这个我有那一次，去这口不要说正常吗？正常啊，正常要1/10半的。1/10到2到1/10半啊，对啊，因为你是刚好这边刚好是维修孔，对，设的这个间距再补一次用，对啊。所以你要先抓维修孔。对，维修孔为主，先量了哈。对，因为这要问师傅才知道其中的美感在哪里，所以我跟讲说要问师傅比较，因为我们广东地的不会跟你们师傅那样。主要是都看很多，但是不晓得取舍点在哪里。包括他前讲专利，你们好奇怪，这个也是硬中板做的那种概念不晓得它的。因为你可以看它脚材尾巴，它都有介绍，它有防水。对，防水就比较不会碰开裂开。对。那这很棒啊，很好。对。因为有时候有看到人家这一种就会裂开。要看它有没有防水的，因为它这有2种，一种是没有防水，一种是有防水的。对。我们拿到素材看得出来吗？看得出来。它会写，它的脚料后面都会有一段会写。对。那这种脚料它成本比那个实木的脚，现在实木脚还比较少用。比较少，因为单价贵太多了。不是，是有人说会容易长虫。因为它那个是没有药水的。没泡过。对。他只做过防烟熏处理高温。对，然后容易长虫，容易长白蚁。那用你们觉得这种比较好，还是这种比较好？这种比较直啊。要平整度。它这种加工过比较。对，平整度比较够，因为你如果是用实木，它红肉或是黄肉，它拿到都是 S 型的。对。然后你也挑了。对，熬搬又搬不太回来。对啊。它这个本身是平整度就比较够。对。所以直的最重要了。那我们打这个墙壁的钉子会有讲究吗？像这种你们打这种墙壁的钉子，钢钉。对啊，都是钢钉的。让脚材对脚材这种的也是用钢钉。都可以啊，就是长度的问题而已啊。长度问题。对，钉子长度的问题。对。因为你这打水泥的太长打不进去啊。对啊，你不会搭不会紧啊。就是刚刚好长度。对啊，你要打到它搭，它这样打平的，它才会紧啊。那你正常打这个用多大的钉子？我现在目前是用40的。40的啊？对。你讲4公分的。4公分。对。然后细的，一般这种脚材就用50的。对。你这个，你比方说，你们的收边料，
一定是从收边料先定，对不对？哈。对啊，对啊。要收边料。对对对，是的。他定完以后，再定这个，再放封板子，放这封板啊。对对对对。那他是我们说师傅的考量是从，维修孔为主。好，是师傅他的运作重点是说从维修孔先做。对对对。那再来推上旁边的尺寸。对。好，大方向应该都是这样子。那平整度也是照仪器测的高度，把它那个水平线，你们这是都用仪器直接定？没有，跟着你在路跑。哦，跟着他跑。对对对，因为你如果用仪器，那如果不知道是如何测，万一没平，对对对哦，对啊，因为它泰鲁也是水平仪抓出来的，对，瓷砖好，对对，应该够准的。到时候都难免比较有争议。他也是打雷射啊，我们基本上我们都是跟着他跑。那你们正常啊，是不是再请教一个比较专业问题？那这样厕所这通常都1坪左右吧，可能也不到1坪。那你们脚料，你们正常算，你们怎么抓？大概1坪要多少支脚料，还是多少？算材数了，算材数了。对啊，你大区的话是36材吧，36材啊。你如果小区的话，应该算都抓到48材。哦，对，为什么比较多？因为你还有周边料。哦。等于我会招比较多。你们如果说盖抓，比方说我准备料，我1间我都抓48材的料。我们材也是照材计算，还是说你们的材跟我们讲的材法1尺乘1尺吗？就材，我们大概就算，反正这是一支28尺嘛，那就是我们就假设48尺，我们就算48尺。哦，现在过去了。对。因为我们他材计的讲法是说1尺乘1尺，对不对？对啊，1材啊，那1台尺啊，1台尺。对，可是他们跟我讲的材计好像跟我们讲有点差异哈。没有，我们只是盖抓啦，盖抓啦，对，我们习惯的方法。那你的大区的要36材，小区的可能比较多要48。对，而且你还7口练灯啊。对，现在大概是6支啊，大概啦6支左右。6支，对，啊，你还包含这维修后什么的，都会抓比较多啊。哦，对，他锤。对啊，现在这样看都不止6支啊。对啊，你这样看都不止6支啊。所以你们6支，你要1、2、3、4。你说1支是1米8啊，1米8。5、6，然后你这些型号，这些短料，对啊，就差不多7支至8支左右。对啊，差不多7支半左右，7支左右。那当然是抓多了，因为你还有损耗。对啊。那你们这样做1间大概要，你目前在我们的公司做要多久时间？盖抓，1区大概我们抓3天，因为含传材料什么的。等于说1区就是说我们就是你3间厕所嘛，你的4栋，对，4栋厕所。对，12间嘛。对。那等于1天就烧4间嘛，哈。差不多，对啊。1天4间，能2个小时1间差不多。对啊。你抓8个小时的。对啊。那你像你后面有窗帘格就没那么快。哦，你要再费工一点。对。对啊。现在是这比较单纯的，没有窗帘格的是大概这种舒服的。对啊。一般讲材是讲坪数啦。对，36材1坪嘛。那我们抓我们是以1坪，然后我们36材我们就抓几只脚材这样子。对。我们是抓材料抓满。对啊。哦，所以还是类似的，差不多了，因为66、36嘛。对啊，我们就是照那个数量去抓就。1坪36材。对啊。那等于是坪数换算成。换算成这是尺数啦，对啊，一样意思啊。换算成它要几只嘎嘎？对啊，一样意思啊，都是一样意思啊，对啊。对，快要下班了。快下班了，后来什么东西不够还是要配合的。以上啊，就是说一个好的师傅，他做的这种漂亮的情况下，他有哪些先天的因素本身师傅已经在长久的一个素质养成里面就已经培养好。他来会先看工地的大跟小要准备多少料，料准备好了以后，他当然就从针对一些那个边边角角先去处理，还有那个清洁口的位置，还有排风机是先定案好以后才开始下脚。那刚刚师傅也特别跟我们介绍说，他这个脚料好是好在说他有做防水处理，所以它比较耐啊，工作性也比较好，直度啦、变形的量都可以控制。这是
所谓的加工脚材哈，跟一般实木脚材的差别。因为现在很多房子都白蚁严重，对对，所以加了药水就白蚁就比较不会咬它。对。这是我们目前施工中的一个厕所天花板的状况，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好，我们来去看那个做好的成品。像它这个就是清洁口的大小，40乘40哈，这样一个人可以钻进去哦，去维修，维修那个上面的。你看这样照相，对，照相框，这边来，这做好的哈，对，这边就完工了啊。后面就是维修好，前面就是抽风机的位置。哦，这个是抽风机位置。抽风机位置刚好有那个软管嘛哈，对，它是马桶正上方。我们在印以后臭气可以马上吸走，对，不会留在现场太久。这个气就直接出去。然后这个就是刚刚套到头上的维修口哦，40乘40的。对啊，这细罩成细罩了哈。对。有时候会不会做更大一点？还是业主要求？也有到45啊。哦，对，就是其实差没多少啊。就是看业主要求。对啊，只是不要太重人上去都上得去的。有开真的有差，没开就惨了。麻烦啊。对，在上面不知道多少东西。对，有危险啊，对啊。对啊，这个风机来倒下去就完工了哈。对，好，谢谢师傅啊，谢谢师傅。好，天花板做完看，整个感觉就非常漂亮。对，再加上四周瓷砖也完工了啊。对，越来越像一个看起来非常接下来就是漂亮的浴室，安装这些配件，五金配件、马桶、淋浴拉门、干区啊，这边马桶干湿分离。对，我们在这啊。那这个是那个防臭型的那个落水头。对啊。慢慢的房子的概念就出来了。所以谢谢好的师傅来帮我们做一个工作上的一个配合，让这个房子的品质能够做出来。那这个边边就刚刚钉的那个边材嘛，他把它塞进去嘛。对。它是横条嘛，对。它的接缝很漂亮啊，接到都看不出来，都觉得很漂亮，还以为是同一块板。好，那我们今天这个浴室的分享就到这，谢谢这个林经理，谢谢，拜拜。也要谢谢我们师傅。对。那明天再去，我明天没有，后天来过来。对，明天要别的地方你看。对。这可能是收边料嘛哈，对，7支料，切长的，这怎么叫？这个7支料，这叫7料，对，7支料，哦，哪个7？油漆的漆，1、2、3、4、5、6、7的7，就这样7，对，这个7是符号，对，它是有分厚薄吗？没有，它是这个是，这个是规格而已。谢谢师傅，还是有分颜色而已。目前是没有这个颜色，对，这7支料，7啊，它长得像7，对，因为没讲，我们不晓得要7。真有趣哈。对。谢谢师傅。然后多的就在裁一裁，去钉了哈。这个你们都讲多少规格的？这高啊，寸二是上快这档，对，寸二这个9分而已，9分，寸二9分，最宽这一面，对，宽的这一面，对，因为58就是一样是宽的这一面，对，你像这边都有介绍啊，它有重点防水，没有，还有防虫处理，这里防烟处理，它每一根都烤太新，盖那个烧印。那它这个叫什么牌子的？有可能要找别人KR，没讲还没 logo， 我想说他有打专利，我想说比较少注意到这种那个装潢类的。它12有特殊意思吗？这个寸一应该是它的 size， 寸一，然后9分宽，18。你看这种集成的，它后面都打码，反正那个红肉的它没打码。对，
哦，谢谢师傅解说，对，又学了一项，跟大家做分享。你看每次都有打，每次都有打啊。对，它都有做米的防水。对，因为以前观点一看到这个好像就是那种一般的机车。对。哎，早期好像没有这样，好像这几年比较有在推这个。以前没有加药哈，以前没有，现在比较讲究一点。对，就是大家使用后的经验哈。因为他们说实木的是比较会容易长对，工作性不好。对，然后歪七扭八的，你要雕小，你要雕那个以后雕，因为你们就是要直啊。对啊，我要好施工整度啊，对，要漂亮，不然你光校正那个。对啊，谢谢师傅。好，拜拜。7至6哈，收边料7至6。哦，这足长呢。对啊，它的长度。这可能安尼偌济？还有呢，这有条。是吧7字条。7字条哈，5 mm。对，5 mm 就这个的厚度。对。哎，这个就像5 mm。对了，这个，因为它是卡。哦，给夹这个的。哦，这个。对，正确，它是来夹5。哦，这样刚好啊。夹5 mm。就跟磁针收边条一样，对了。对。它的概念跟磁针收边条一样，它也是有6 mm、7 mm、8 mm、10 mm、12 mm。7字形这个宽度。对。这个。内。